彭博经济研究新的模型预测显示，未来12个月，美国经济几乎可以肯定会陷入衰退。这对于美国总统拜登在11月中期选举之前要传递的经济信息而言，不是一个好消息。彭博经济学家黄安娜和伊丽莎温格最新的经济衰退概率模型显示，所有的预测时间段内，经济衰退的可能性都出现上升。截至2023年10月，这12个月期间的衰退概率预测达到100%，高于上次更新时的65%。据 KDLA 10月16日的报道，周日凌晨，爆炸声响彻棕榈谷，原因是数量不详的小偷试图炸毁一台自动取款机。这起事件发生在凌晨4:05左右，地点是位于西50街和北西大街交汇处附近的美国银行 ATM 机。英国新任财政大臣杰里米·亨特10月17日发表声明说，将取消政府今年9月宣布的大规模减税计划中几乎所有减税措施，旨在确保英国经济稳定，增强外界对政府财政政策的信心。根据声明，英国个人所得税基本税率将继续维持在20%，取消从2023年4月起下调至19%的决定。此前宣布的下调股息税、海外游客购物增值税免税计划等也将被取消。取消减税措施每年将为英国政府带来约320亿英镑的收入。该声明还表示，此前宣布的能源价格保障计划将仅维持至2023年4月，而非此前公布的2年时间。届时，英国财政部将在重新评估后决定如何继续在能源账单方面为英国家庭和企业提供支持。韩国 SK 公司 CNC 板桥数据中心10月15日发生火灾，导致包括韩国国民聊天工具 KakaoTalk 在内的多个网络平台服务中断。韩国警方和消防部门16日表示，初步研判火灾是电气因素导致电气设备室电池周围起火所致。调查发现，安装在地下3层电气设备室的5个电池机架全部被烧毁。火灾并未造成人员伤亡，但通信软件 KakaoTalk、门户网站 Dom 等大部分 Kakao 服务和 Naver 的部分服务瘫痪。英国警方近日通报，2名在英国国家美术馆向梵高画作《向日葵》泼番茄汤的女子被指控犯有刑事损害罪，并将于12月接受进一步审判。据英国独立报报道，在温斯敏斯特地方法院15日举行的听证会上，来自纽卡斯尔20岁的安娜·霍兰德和来自伦敦21岁的菲比·普鲁默均对梵高画框造成刑事损害的罪名进行否认。据悉，2人将于12月13日在伦敦市地方法院接受进一步审判。